问樊广。瞄准了，樊广想出来的。天下大事，无有良策。这太像游戏吗？简直讨厌！小美人儿，快过来！一将已被斩于马下，向奉献，快杀快杀！无有良策，快杀快杀！无常心，快杀快杀！精致的。温柔的。精神扼杀。已经阵亡。玩得下去吗？胸大无脑好不好？什么胸大没脑啊？继续，我放着没事。我们说一个，你们这么多人，我一个人。好啊，如果你们输了怎么办？你们输了怎么办？不可以百度哦。一点，谢谢。你输了怎么办？你们说一个，我说一个，你们这么多人，我输了给你，你们说怎么办就怎么办了。那你们输了怎么办嘛？那你们肯定把百度都打开了。拜拜，去吧，睡觉去吧。那关于胸的四字成语啊，你们说一个，我说一个。哎 ，Come on, baby！ 我开始还是你们开始？是我先，是你们先？嗯。一个个来呀！你们先啊，一个个来啊！你们说，俊朗成哥。胸有城府，下一个，胸有城府啊！你胸有城主就胸有城府啊！胸胸都平，胸胸都平是什么？是什么成语啊？不能乱说啊！不能说重复的啊！胸无大志，胸无大志，你们不能说重复的啊，说重复的就不可以了。胸无大志，胸无大志，了然于胸。胸有成竹说过了啊，胸三三那不是，还有胸的。你们不能乱说哦！胸无点墨，胸无点墨，你们不能乱说，那些都不是成语，好不好？你们有些人说的胸平平，可能是成语。雄心壮志，男子挺胸，成都妹子很傻呀。I'm all on my dad, bitch, no trouble.
胸中万卷。胸中万卷，你们说的好像都不是成语，好不好？这个曾经你们说过了啊，了然于胸。我得拿字典啦，你再这样说，我得把中华字典都拿出来了。我说出来了呀，我说了一个成语，好不好？不是九刀皮，长了一个痘，胸有成。